看一下这只鸟，我半年来没有碰过它一下。你养傻了呀！哎呀，不要停头，不要停头，不要停头！还没有反身就很 nice。还有，基本上收养的鸟，我这边感觉反身的还是比较少的，就是高趴凤梨。换毛没有掉趴，那又在换毛。和尚应该是反身了，没有管过它。和尚应该现在咬人，本来之前就不怎么亲人。和尚现在什么价？旺价，应该是有点贵的。这个玩意儿很喜欢咬人，其实是正常的。小太阳就这个性格，没办法。飞一下。Go。这个和尚的尾巴还没换，已经反身了，但是它唯一和笼养的区别就是它不会作死的咬人，就咬得不是很痛。这一点还是可以顺的，咬人就很难搞。